加入南北杏跟莲藕，用慢煮包煮而成。这道杏仁莲藕炖软骨，以前饭店的菜单没有，是这一次为了武汉肺炎推出的养生汤品。这是当初为了武汉疫情所推出来的。那男性本身是润肺，那那个莲藕是利喉，所以这个汤喝起来的话是比较温润的。除了特别强化肺部保养，这一道五谷鸡汤加入花旗参跟红枣补气，增强抵抗力。饭店业者为了增加买气，抢外带商机。因为有观察到市场上宅食的经济兴起，然后这两道菜又刚好可以增强免疫力，所以推出以后大家也很受好评。目前业绩大概成长了约两成左右。以前卖最好的是麻辣锅，现在随着疫情蔓延，火锅店推出的南洋绿咖喱，咖喱系也成了单点率最高的汤底。南洋绿咖喱它目前的点单率到过往的话大概成长近两成。知名牛排馆也首次推出每周四享美国顶级丁骨牛排买一送一的活动。疫情重创餐饮业，连热门的菜单排序也都跟着洗牌。三立新闻黄新成、李慧台报道。